我当过17年外科加护病房主任，你知道吗？我看过太多生死了，所以我有 很奇特的人生哲学，包括那个一头大便的故事，你们都听过吗？有没有听过？奇怪，你怎么没听过？你是外国人吗？那故事是这样，我的老师退休，你知道，那个张金坚的退休，我就说，哎、欸，先这边退休，请一个好。我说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我就跟我的学长黄思宏，还有带我的老师，我去那个来来安东厅吃饭。来来安东厅是法国菜，三个人吃了26000块。我看到账单的时候，脸都绿掉了，我惨了，回去就被佩奇骂了。三个人吃26000块，你哇天哪，怎么那么贵？真的，后来忍痛，要不然吐出来还他，对不对？知道那个信用卡拿出来刷，你知道？我的信用卡是户卡。所以我一举一动，佩奇都知道。我就算了，第二天早上，你知道，我起床以后上厕所一直在看我的大便，我想说这一泡特别高钱扣，你知道，我说这个我看了很久，你知道，奇怪哦，我平常在台大院自助餐哦，那70块的跟这个9000块，我看不出差别。最后我在厕所里面大彻大悟，人生的荣华富贵，不过就是一头大便，这就是一头大便的故事了。